电脑上哪款录屏软件最好用，在弹幕上留下你的答案。这是目前市面上主流的录屏软件，那这里边哪款最好用呢？这些录屏软件都各有特点，也都有自己的局限性。比如知名度比较大的 Bandicam 是收费的， Windows 系统自带的录屏工具只有录制 Xbox 游戏的时候才好用，能同时满足免费、无广告、便捷、操作简单，而且录出来的画面清晰。就是本期视频要给大家分享的这四款免费实用录屏工具，赶紧让它进收藏吃灰吧，你以后一定用得上。也希望观众老爷在收藏的时候能帮忙点个赞，这对我非常重要。这里边 QQ和 PPT 的功效是一样的，所以这里我们只介绍 QQ、 Loom 和 OBS 这三款录屏工具。第一个 QQ， 可能很多人不知道 QQ 有录屏功能，而且是 QQ 和 Team 版都有。它和 QQ 截图一样，可以用快捷键呼出，默认是 Ctrl 加 Alt 加 S， 你也可以在全局热键这自定义，操作也跟 QQ 截图一样，快捷键 Ctrl 加 Alt 加 S 呼出后，只能用鼠标拉选框选择你要录制的画面区域，可以开关麦克风和电脑里的声音，录制好会自动弹出视频的预览，可以下载保存录制的视频，下载的视频是 MP4 格式的，直接关掉就不会保存，整体上功能和操作都非常简洁。第二个 Loom， 这是一个浏览器插件，市面上这些主流的浏览器都可以安装，操作也特别简单。打开 Loom 后有三种选择，一、录制整个屏幕，二、录制电脑上已经打开的窗口，三、录制具体的某个网页，选完后点分享就可以开始倒计时录制，录制完成点停止共享就会自动打开一个网页，里面就是你刚录制的视频，可以选择下载、删除、分享等等。下载的视频是 MP4 格式的。浏览器插件商店里录屏工具有很多，大部分功能都差不多，但既简洁又免费的只有 Loom 一款。凭借着免费和优秀的体验， Loom 早在2016年就荣登过美国 APP 伯乐网 Product Hunt 的日冠军和周亚军。 QQ 和 Loom 可以说都是傻瓜级的录屏软件，我们平时工作、学习、录制素材的需求基本都可以满足，但如果需要高级一点的录制需求，比如录制游戏画面，这两款软件就不够看了，这时候就需要用到功能更全面、更强大的专业软件了，就是我们要分享的第三个录屏工具，也是我认为最好用的录屏软件 OBS。 众所周知， OBS 是直播界的扛把子，而直播的本质也是录屏，实时串流给观众看，所以 OBS 本身就是非常强大的录屏软件，能满足你所有录屏的需求，不管你是录桌面、网页、窗口、游戏都可以，可以设置录制画面的尺寸、分辨率等等，支持所有主流视频格式的输出，操作也非常简单，从来源这儿添加你要录制的画面来源，点开始录制就可以了，停止录制后会自动保存录制好的视频，整个过程也就点几下鼠标就完成了，非常简单。 OK， 以上就是本期给大家分享的三款免费又实用的录屏工具，这三款录屏软件的官网下载链接我会分享在视频的评论区，如果你看不到说明被平台屏蔽了，可以私信我获取。好了，三款免费又实用的录屏工具就分享完了，如果这期视频对你有帮助，希望观众老爷在收藏的时候能帮忙点个赞，我们下期视频再见，拜拜。优秀软件贵在实用。